猫池线路乱得要命，切换慢得像蜗牛。兄弟们混市场，拼的就是狠劲和速度。机会眼看着被别人抢走，真刀真枪干活必须靠卡托，不挑机型，苹果、安卓全兼容。卡板安好，排线一接，原槽插回，点火立马成功，信号瞬间爆满，号码切换快到飞起，通话短信验证码全程及时。零延迟不卡顿，猫池那点破效率根本上不了台面。狠货卡托插上即跑，节奏稳准狠，让你手起刀落，利润到手。市场拼的就是快很准，谁用猫池谁掉队。狠人早换卡托，才能在市场里真正吃到肉。有需要的老板请联系我。